进入的重要性啊，没事没事，嗯，接着操作。他让我们实际率给他做出来。三千的价钱嘛，反正我不接受，一定要十年。啊？这点机会，一定要十年，是吧？你说的。十年我又能做得出来？他只要真的翻一倍，对吧？那就那个价格肯定是 OK 的嘛。260。本来就是不合理的要求。